大家好，我是武夷张鹏，欢迎学习练出一双能自我调理身体手的课程。这节课呢，我们继续讲解实操的内容。我们购买了这一套课程呢，一定要认真的看，认真的练习基本功。在后面的实操呢，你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和自己的需求来选择自己的需要的调理什么问题去怎么做。好，今天我们讲的实操是调理肺气不足，或者有些人肺不好，容易咳嗽，早上4、5点失眠等等这些问题，后台咨询包括私信我的都特别多。那么这个方法很简单，而且呢特别好用。下面呢我为大家示范和讲解。首先呢，一定要保证我们的手是温暖的或者温热的。如果不是没有练到位的，就把手搓热。手搓热了以后，我们知道肺经是在我们手臂上，从我们的肩、锁骨下面这个地方开始，然后走一条线到我们的大拇指尖。那么怎么做呢？我们手搓热了，就是用手去推这一条线。推怎么推呢？把手掌放在你的锁骨这里，开始往肩，然后往手臂，一直到小臂，再到大拇指推过来，这样是1次。好，开始，1、2、3、4、5、6、7、8、9，这样去推。我们做多少呢？如果说你的问题不是很严重，我建议大家做100次，做的多一点比较好。如果很严重的，建议你每次做个300下。当我们做完100次的时候，手臂肺经这一条温热的、热热的，特别的舒服。好，做完另外一边也要换另外一边，也是从我们的锁骨下面开始，1、2、3、4、5、6、7、8、9。好，我再给大家讲一下，就是说我们推这个呢，不要用力，就把手贴着皮肤，然后往下走就可以，放松一点。这个效果好到什么程度呢？大家可以验证一下。比如你经常肺气不足，容易疲劳，或者是经常咳嗽，嗓子里有痰，或者是呼吸不太好的，早上4、5点容易醒的，你基本上坚持1周，你就能观察到你的变化。如果你能坚持半个月、1个月、3个月，那么你的效果会越来越好。好，这个方法呢，就是疏通我们的肺经。如果不会的，就按这个方法去做。我有时候告诉大家去疏通肺经或者按摩肺经，很多人说老师我不会做，那么这就是很好的一个方法，非常简单。希望大家购买了课程，认真的学习，认真的听我讲的，让我们的身体越来越健康。好，今天呢我们就讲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和我进行交流，谢谢。